有些蹊蹺啊！做局的人藏匿很深，我想大王多半是因为揣摩不透对方的用意，所以把这事暂且放一放。这陣子大王特別忙，天還未亮就跟司馬錯和公子華一同出城去巡查軍務了。這樣看來，函谷關外的風聲是日漸緊起來了。我們還是回去吧。恭送八子。王後，大监免禮。大王說，监管兵器制造的大公爷，叫工匠們研制出一批新的兵器。正好處理子也從函谷關回來了，要和他一起去看那些兵器。這幾日，大王就住在宮外了，後宮的一切就交給王後。大王還說，宮中有王後主持，他很放心。知道了。那老奴就告退了。姑姑，好了吗？还要再熬一會兒。姑姑，女醫治去哪兒了？怎麼換了個姑姑？啊，聽說女醫治在咸陽街頭被惡霸打劫，頭上傷得厲害啊！王後那邊只好臨時指派了愛姑姑來照料你。女醫治傷得重嗎？都被搶了些什麼？據說是買草藥的錢。秦國實行連坐之法，輕罪用重刑。那街頭惡棍竟敢光天化日之下搶劫智姑姑，這膽子也太大了。是啊。拜見八子。愛姑姑，我來吧。這是太醫院開的補身藥，八子還是趁熱喝了，免得藥性差了。姑姑看着好面熟。月兒忘了，愛姑姑也是王後的陪嫁，跟咱們一起從楚國來的。哦，我想起來了，當年愛姑姑還曾隨着女醫治到林園裡來採過草藥呢。可不是，在楚宮時，我和女醫治走得最近，這次也是女醫治向王後推薦我替她來照料八子的。這藥的氣味聞着好像和昨日的不同。這是太醫令新開的藥方。李密太醫最近剛升了太醫令，王後說八子臨盆在即，特意囑咐他勤來給八子請脈。唉，日日吃這些苦藥，都不知道什麼時候是個頭。按日子算，還有1個月就要臨產了，快了。魏夫人，妹妹，魏夫人有何事？妹妹本是天生丽質，可是今天細細看來，這面色可不太好，怕是氣血有些虧吧？嗨，什麼虧不虧的？還不是過一日混一日。妹妹可千萬不能這麼說，我們這波人呀，算是過氣了。可妹妹那是春光正好啊，妹妹不心疼自己，姐姐還心疼你呢。哦，对了，姐姐那有一個極好的補血養顏秘方，不知道妹妹願不願意試一試啊？是嗎？
管用吗？秘方是先王后留给我的。当年先王后独自一人享用这秘方，那容颜似芙蓉出水，宫中的女子都妒忌死了。那若真如姐姐说的这样，那就先谢谢姐姐了。妹妹若是不嫌弃，去我宫里坐坐，容我把秘方给你找出来。是。这2日，这孩儿在我肚子里闹腾的厉害，让我整日都觉得心里慌慌的。说起来，日子还没到，八子也该小心着。啊，昨日八子执意要到园子里转转，是不是累着了呀？我哪有那么娇贵啊？八子的脉象不是太好，这2日就不要外出了。臣再给八子开几副药，艾姑姑见好以后，请八子早晚各服用1次。是。自从服用了九溪安神丸，每日天一黑，我这眼睛都快睁不开了。王后这2日睡得可真好。昨日王后刚睡下不久，小公子的奶娘就在王后的窗前打碎了1只碗，我们都怕会惊醒了王后，誰料王后竟毫不知觉。王后白日辛苦，晚上睡得香甜些也是应该。说起来，这只百宝匣还是王后出嫁时威后特意交代奴婢带上的，匣子里装的都是楚国珍藏的罕见神药，秦国这邊的太医只怕見都沒見過，每一種藥的用處也都在匣子裡標得明明白白的。那姑姑就收好了，要用的時候問你要就是了。王后說錯了，奴婢想的恰恰相反，是該把這匣子交給王後的時候了。那是為何呀？一來是這匣子裡的東西過於貴重，王後保管更為合適；二來，奴婢也上了歲數，早些交代了，心裡踏實。舒兒還要姑姑看着當兒長大成人呢。姑姑這麼一說，就是想偷懶。奴婢哪兒敢偷懶？匣子裡裝着的都是威後給奴婢的囑託，奴婢活一日就不敢有一絲怠惰。好了好了，你若硬要給我，明日再說吧，我可要去睡了。我這貪睡勁兒啊，好像只有當兒能跟我比了。